午安，欢迎收看今天10月28号星期二的中视午间新闻。新闻一开始带您来掌握这最新的判决。就因为妯娌纠纷，狠心在3个月女婴香香的奶粉里头加盐巴的伯母邹雅玲，今天一审宣判。法官依成年人对儿童故意伤害致死罪重判他20年。周雅婷收押到现在已经有335天了，她今天并没有出庭听判。检方指出，周雅婷因为香香的母亲嫁来之后被迫到附近租房子，心生怨恨的情况之下，居然不但在怀孕的妯娌床铺上钉铁钉，还在女婴香香出生之后连续在3罐奶粉中掺盐有4次之多，造成香香因为高血钠引发多重器官衰竭惨死。周雅婷虽然不断的强调她加盐巴只需要让女婴拉肚子，并不知道会出人命，不过对于这样的说法法官不采信，现在一审重判20年，待会有相关的最新讯息，我们持续带您来关注。